客观地说，由于没有美国和以色列干涉，叙利亚政府军及其盟友发起的德拉攻势进展顺利，在陆续控制了德拉省的超过90%的地区，并进军库奈特拉省之后，叙军终于在17日晚开始进攻南方反对派的大本营纳瓦镇。根据有限的战报看，叙军的进攻目前似乎仍处于火力准备阶段，大量炮兵部队将炮弹砸向纳瓦镇。激烈的爆炸声甚至让以色列控制的戈兰高地上防空警报彻夜长鸣。以色列方面已经表示，戈兰高地并未受到任何攻击，都是虚警。到了白天，俄罗斯战机也参与轰炸。由于太靠近以色列边境，叙利亚空军的行动极为谨慎。正如从德拉战役爆发一直到现在一样，戈兰高地上的以色列军队一直保持警戒，但却始终没有参战。大批叙利亚民众举着白旗靠近以色列边境，请求进入以色列境内躲避炮火，但以色列士兵进行了威慑性射击，要求其停留在边界200米处。自德拉战役爆发起，大批民众就靠近了以色列边境，以色列仅向其提供了部分人道主义救助。由于怀疑其中藏有恐怖分子，严禁其入境。不少外行嘲笑以色列对打到边境附近的叙利亚军队保持沉默，似乎根本没有了解以色列的立场早就改变了。以色列允许叙利亚军队靠近边境，并承诺不会推翻阿萨德政权，但底线是不允许伊朗在叙利亚建立任何军事基地，并与多个国家一同要求伊朗从叙利亚撤军。即便是最近以色列境内落入大批哈马斯发射的炮弹，以色列也仅仅是作为报复空袭了加沙地带的哈马斯目标，并轰炸了阿勒颇国际机场附近的伊朗阵地作为警告，举行军演威胁进入加沙，以制止哈马斯继续向以色列境内发射火箭弹，释放纵火风筝，但没有表示要干涉德拉战役。如果要干涉的话，以叙利亚军队的野战防空系统根本挡不住以色列的空袭。